区别啊？废话。啊，算了算了，有时间你还是多来清仙院找我，我好好给你讲讲仙路到底有多坎坷。不用了吧？这可是你的特殊待遇，不能拒绝。好，知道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傻了吧？这就是修仙子弟用膳的地方。好了好了，别看了，这儿可不是赏景的地方，我们是来吃饭的。对了，你刚才说，成为内门弟子，比入外门还难上许多，是吧？那是自然，外门不过是个开端罢了。想入内门的话，没有点真实的仙缘资质，光靠苦熬那是根本做不到的。不过一旦进入内门，好处也是难以想象的。哎，简单来说，成为内门弟子就可以修习元辰精神术这种锻炼精神的功法了。只有这样的功法，才有可能修成神通，明白吗？哦，神通，那个什么术你会吗？啊，你看我像内门弟子吗？如果能成为内门弟子的话，不仅能得到上乘功法，就连你世俗中的家人，地位也会提升到骇人听闻的程度。你怎么了？我的家人都不在了。对不起。没什么。你呢？从没听过你谈起家里的事。我娘在我很小的时候就过世了。那，你家里其他人呢？我父王成天忙着应付他那些宠妃，大概早就忘了还有我这么一个女儿，剩下的也都是些趋炎附势的家伙。在他们眼里，只有君主，没有红衣。难怪你总是独来独往。不过，以后不会了。你是我方寒在这世上第一个朋友，今后我会一直和你在一起。谁要和你一直在一起？